Hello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手机拍摄 Vlog 视频的习惯呢？现在手机的拍摄功能越来越强大，那很多时候大家都不用单反或者无反相机来拍摄了，直接上手机都能拍出很好的效果，但是收音却成了一个问题。当然，你举着手机这样拍的话，音质很多时候其实是还不错的啊。但是如果你是固定机位，想离手机远一点，做一些景点或者是场景的介绍。这个时候手机录音肯定是不现实的，那这个时候你就需要一个无线麦克风了。那今天我来为你推荐一款。那节目开始之前，请大家还是把这个"签到"两个字打在弹幕上。我们开始。今天我要推荐的是凤科 Cinco 的 P1 麦克风这一款，那是专门为手机设计的无线麦克风。外观很时尚小巧，专为手机设计，但是在购买的时候，你需要选择是 Type C 接口还是苹果的 Lightning 接口哦。那其实外观设计来说，凤科 P1 采用了一个很巧妙的设计，它将收纳盒设计为一个充电器，在你不用的时候，你可以将麦克风的接收端和发射端都放在这个充电盒子里面。那整体它采用了这个非常精密的这个喷漆的工艺啊，你不会在上面留下指纹啊，或者是汉字啊什么的。只需要轻轻一按，这个小抽屉就可以打开了，你的麦克风就乖乖的在里面等着你。它集成了凤科的这个加密传输的这个算法和降噪的芯片，那所以你在户外录制的时候可以有效的过滤掉，比如说车流的噪音啊、人流的喧哗的噪音啊，或者是信号干扰，再或者是比如说空旷的这种地方的回音等等。那官方的说法是最远的传输距离能到150米，这个我们一会儿到这个户外去测试看看。那当你给这个电池仓充满电之后，那凤科它这个麦克风可以在舱内循环充电三次，那每次充电的话只需要一个半小时就能充满，每次使用的时长可以到5个小时，所以它的总录制时长可以到15个小时。那它的连接的配对速度呢？当你把它们拿出来之后，接收端和发射端就已经自动配对了，所以几乎是零延迟，也没有任何等待的时间。它在接收端，也就是连接手机这一端，特意保留了充电接口啊。那所以当你需要长时间录制的时候，同样也可以边充电边用。好的，那说了这么多，我们现在就到户外去实测看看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在室外啊，那今天应该是-27度啊，然后呢，一点点刮风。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个距离的测试啊。那我现在的话在相机在这个位置是连接在 iPhone 上面的，那我现在往后面走，大概这个距离也就在100米左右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收讯效果以及中间会不会有断讯的情况啊。那我们开始，那我会持续还是一样持续的说话，然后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这个音质呀，或者是这个连接的这个收讯效果哈，特别是会不会有断讯的这种情况，这个是我个人非常担心的一个问题。继续往后退。好的，大家应该还是可以听到我的声音吧，因为我自己现在是目前没有监听设备，我是听不见的啊。那我们现在继续退，大概这个位置哈，然后我现在往回走。这个所有的录制效果都是当下的，没有任何的后期的改动啊。那大家现在听到的声音就是这个麦克风实际录出来的一个效果啊。那我现在马上就要回到这个相机的这个位置，大家可以继续的感受一下。那目前这个位置来说应该是没有问题，我担心的就是离相机比较远的地方，因为现在这个地方很开阔，也不会有信号干扰之类的问题啊。那大家觉得效果怎么样呢？效果还不错吧。那在做手机 vlog 或者是日常使用手机拍摄的朋友们，想获得更好的声音效果的话和更远的传输距离，这款凤科 P1 绝对是你值得考虑的一款麦克风设备。我是静，喜欢这期视频，希望你可以点赞和转发，也希望你能关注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